Thank you. あ。いい come back my love standing in a rain i need your arms to hold i b r e a t 早就跟你说过了这里是战场不是考场没有那么多规则也没有监考老师对付马修然这种人你千万不要逆来顺受我知道这里遵循的是丛林法则 忍让只会让欺负我的人变本加厉。你知道就好。等等，深呼吸、嗯。 进。我不找你，你倒好意思来找我了。昨天特意安排你去招待秦总，哎，你倒好，把元帅搞过来搅局。这事儿你得亲自去找秦总道歉。马总，鉴于昨天的情况，我正式向您提出申请。 请您停止一切针对我不公平、不合理的工作安排，否则我会向范总投诉。你在威胁我？我在和您交涉。根据公司规定，陪客户喝酒不属于我的工作。我告诉你，别以为有人给你撑腰，你就可以跟我叫板。上司给你安排的工作，就属于你的业务范畴。听到没有？出去！对付马修然这种人。 千万不要逆来顺受。您身为上司，有权利给我安排工作；而我身为投资银行部的职员，也有权利拒绝不合理的工作安排。如果您对我这么做有什么不满的话，可以向公司投诉。 跟我叫板，岂有此理！马总这么气势汹汹的，是想去哪儿啊？跟你有什么关系？指派公司女下属去陪那个姓秦的喝酒，是你授意的吧？ 你说的是那个将军吧？云总这么糊涂子呀？你们两个该不会……哎，你是从卤水厂买的香水吗？一股子膻味。你不懂就别乱说。这是米兰时尚大师阿马尔的新品。阿马尔，阿马尔,尔确实是大师，所以香水一定不会有问题。你说会是什么问题呢？ 元帅，说你别太过分了、啊。上周五，港股干正药业被退市，过程很漫长，经过两年的监管期、数次的复牌补救和行政复核，还是没能挽救这只老千股。懂我的意思吧？元帅，你想威胁我？我告诉你，这都是干正董事长的意思，跟我没有半毛钱关系。 但你至少也是为虎作伥，又如何呢？你也不能拿我怎么样。真是美丽、啊。